掉。好，然后把这个松开来。好，现在把这个模子打掉了。对，然后把这个气拔掉，来，看一下这里。哦，拔掉以后，然后它这个气头就下来。然后对齐，你看它这里留了个缝隙，到时候就取决于客户留的那个冰角料多少的问题，好不好？然后这个边不要跟这个不要碰到一起就可以了，好吧？然后把这个压板收起。把这个气封完，可以的。好，这就是换模具一路过程，好吧？然后这个位置呢？这个位置有没有？已经调好了，就是靠肉眼来观察。靠肉眼来观察。对，靠肉眼来观察。对，这个已结束了。然后来，我来看一下。